看什么？谢谢你，你是今年第一个陪我过生日的人。既然都做了，那当然要当第一个。不过，我是抢了谁的位置吗？小七啊，以前每年过生日都是小七陪我过的。混这么差，难道就没有男朋友或者追求者吗？你是除了我爸以外第一个给我过生日的异性，所以今年的生日很特别。过个生日给你感动成这样，你也太容易满足了。春天到了，动物们又到了交配的季节。我去打电话投诉。哎，不要了吧，太晚了。可我听这个声音，我睡不着。那你等我一下，我有办法。手机响了，推下房，谢谢。哎，医生，没什么事儿，我今儿有工作，我就先回去了。一鸣，你继续玩。一鸣，看到你们了，先挂了。你怎么不等等我呀？你吃早饭了吗？叫哥哥。等你酒醒了，我们再谈。我先走了。哎，今天陆离生日，你不跟我们一起啊？陆离生日？嗯。你们怎么还没走啊？哎，嫂子早。早。陆离，生日快乐。谢谢。都没来得及准备礼物，等一下买个蛋糕庆祝一下。我们昨天晚上庆祝过了，有事先回去吧。哎，你有没有人性啊？我们刚帮你哄好老婆，你转头拆散我们。哎，大人说话，小孩别插嘴啊！我比陆离还大两岁呢，你这叫什么？老牛吃嫩草！哎，附近有家银饰店，可以做首饰，不如我们去体验一下吧。寿星最大，都听你安排。
忘了告诉你了，你晒黑了。那边过去有点远，不如我们骑车吧。看在是双人的份上，就勉强接受吧。一鸣，你坐前面。你能不能把陆离借我当道？怎么了？是兄弟就别问了。借不了。坐着。喂，去前面。那我们先走了。拜拜。一鸣，快点，我们要追上他们。走。你怎么这么沉啊？没有彩灯啊！啊，你坐这么直，当然蹬不动了。你要弓着背，才能减少阻力。弟弟，你拽我衣服干嘛？哎，下来下来。你又怎么了？慢得跟考拉一样，我来蹬。坐稳了，啊！哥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速度。别晕车了。加油，加油！一鸣，加油，加油！冲啊，冲！你干嘛停下来？你能不能先松开我？我不要，好不容易抓住这个机会，我才不会放手。你要再不松手，我就下来走路了。好啊，那我就把昨天晚上的事告诉我哥。坐稳。